效果还是可以。挺好的。我们喝到可能第3天就不怎么咳了。对，然后就很明显的，因为之前是很明显，就是早上起来睁开眼就开始一顿咳，咳得都要吐的那种，咳一声。但是现在这几天，就是包括晚上睡觉一声都不咳，早上起来也不咳了，就可能偶尔就咳一下。这个孩子反反复复咳嗽半年了，现在已经好多了，基本上不怎么咳，出汗也减少了很多。我记得你是看过好多中医吧，是不是？看了1年了。我说了，你怎么看到第8个中医？出诊的时候，这个小朋友咳得很严重，反反复复咳嗽，然后一天到晚都在咳嗽，尤其晚上咳得厉害一些，然后容易出汗，小孩子整个精神状态也不好，在医院诊断为支原体感染、支气管炎。它是有那种内热还是什么？反正我看之前我们开的药里面很多都有蝉蜕啊、川贝啊这些，所以他那些个咳是根本断不了根的。每次就是咳一阵好了，好过一阵可能但凡受点风寒、受点什么什么的，就又开始咳。其实中医看病，只要对症起来就很快，不能一看到咳嗽就用清热化痰止咳的药，一味对症治疗是没有用的，一定要抓住病机，抓住病根，把病邪去掉，才能起到一个明显的效果。这个孩子属于虚咳，属于汗出咳嗽，我们要用温药把寒湿排掉，然后把汗止住，小孩子自然而然咳嗽就止住了。后续的话可以吃点膏方滋补一下脾胃，这样子可以慢慢把孩子的气给补上去，这个小孩子自然而然就能恢复，才能断根。